等了一晚上，终于来了一条鱼了，兄弟们，看没？车就可以直接开到河边。咱们呢，镜头跟随我一起出发。这边还有人在钓鱼的，我直接飞到那个汇集之处那边钓鱼，他们都是在这边钓的，没跑到那边去，问题也不大。这边呢就是麻沙河留下的这个水域，与这个北盘江接壤的一个地方不对，就是冲到下面就蓄水上来一个意思，明白没有？看一下这边的这个绿化还是蛮好的。不对，春天来了，发芽了是吧？悬崖峭壁呀！哎呀，峡谷深渊里面就是爽。看一下吧，我先继续下去看一下前面。这边的话坐钓水流太急了，不好坐钓啊，我直接开车开到前面去。第一个大哥，我们看一下他这个鱼货，可以提前看是吧？提下面啊，我看一下，啷个鱼？鲤鱼。我这鱼货大些，比我也大多了。看一下，哇，兄弟们，4、5斤啊，小鲤鱼，挂是吧呢？老三样啊，这可以放回去吧。从上面呢拼命的走下来是吧？咱们呢到达这个钓位，过来玩的这些垃圾啥的，你们一定要处理完了是吧？不处理完给它烧掉呗，我看你们都烧活了。咱们呢就钓这个华尖这里，我从这里抛出去。晚上的话风浪会比较小一些，上面呢他们在钓有海竿，我这边就钓手竿就行了。开始尝试。这边呢也是来2颗老坛玉米，抛入咱们这个水中，安静的等待。漂亮！开直升机打窝呀，兄弟们！这太狠了，哪个土豪啊？这边是这个麻沙河，然后呢，他是去对面那边北盘江打水的，这个不是打窝啊。哎呀，老高了，6啊！看漂吧，这帅哥起了一条鱼，还可以。看看他起了啥？哪个鱼啊？鲤鱼？啥呢？刚我也起了海竿，搞的还可以。还有妹子帮忙抄鱼啊，这钓鱼也太幸福了吧，兄弟们！哎呀！先溜饭了。好，还挺好看的这个。哦，5、6斤左右应该，差不多5、6斤。看，哇，那个乖乖，这切鳞片烤的真爽哈！啊，真的，对，这个鳞片看着舒服。这小哥都上鱼了，就差你挑地了。他竟然看你挑地视频，在马马崖那边不上鱼，然后呢也来麻沙河，这是他第2次来了。我要去搞海竿来搞了，不搞海竿来真废了。看一下这个果麦是吧，也蛮爽的。再继续捕，我就不信不来了。咱们手竿才是正常的休闲垂钓。反正这前面一片全都是我的窝子。走你！
完了，兄弟们，海竿搞下去1个小时都没动静，我拿了4根，就只有2根海竿可以用。再跑下去，挂都要挂到天亮，是吧？挂都要让它挂到天亮，我的个乖乖，还可以，兄弟们，我过来拿他这个方块饼，这一瞬间他又上了一个，估计蛮大的，咱们看一下。哎呀，他为什么不吃我的呢？那该妞子还没溜过来啊！哎呦，赶紧卡了溜过来，然后请。看着有点像军医，有点像军医。走这边，走这边，走哪里？走这个，走这边那个大喇叭去啊！有谁？你一走这里是看2块钱就远，你走在对面那边哪里？我们都可以啊，往里跑水长2块钱，干哪里说你干哪去了？对，那都是空着了。你环境好不好？这有不大。哎呦，干了哟！毛老姐，喝水嘛，喝什么？啊？传狗肉。录西京啊？应该录西京。1斤的，哎呦，100。哟，这么一个鱼7、8斤。7、8斤啊？7、8斤。哇，这草鱼可以。他叫我这不签线，我是啥？签线包裹。对，今天我讲8斤。我给你讲，我准备想给你提的，但我看到你又不像鱼儿。对，这要。我超完了。有可以。我得下去干了，我也上鱼去了。现在呢是凌晨的2点钟，2根海竿没有动静，手竿呢依旧没有口，挂的是老坛玉米，3个挂的都是老坛玉米。咱们先吃点东西吧，都饿了是吧？我已经把附近的垃圾都全部捡过来，这种玻璃瓶我没放。兄弟们，我这每天钓个鱼也太难了呀，是吧？每天钓个鱼呢，吃也吃不好，睡也睡不好，关键是还不上鱼，还眼睁睁看着别人在上面一条一条的捞，我太难了。先吃点东西吧，再难也要吃。好晚安，我鱼有点大，我靠，不要跑，别起线去。哎，还给我中2万，你看早赚的吧，早赚的挺早吧，早赚。走。哇，哎呀，我跑了。这什么情况？OK， 这个海竿对鱼儿就比较稳，看老些不要跑远。应该不大，应该只有2、3斤左右。看一下兄弟们，一条鱼，可以。鱼仔，看到那鱼，先把鱼儿炒上。鲫鱼吗？对吧？乖。哎，漂亮，可以。鲫鱼。不是鲫鱼，鲤鱼啊，鲤鱼。哎呀，可以，兄弟们，等了一晚上，还是来一条了，是吧？可以。等了一晚上，终于来了一条鱼了，兄弟们。哎呀，这个是小鲤鱼，不是特别大，虽然没有它们大，但是还是进步了。咱们入户。哎呀，漂亮啊，是吧？可以 ，nice。